我的直播比较晚，对吧？感冒了，昨天很难受，然后昨天上课呢一直流鼻涕，对吧 ？No, running nose, 很不舒服。今天我睡得很晚，但是呢，每天上午直播嘛，然后晚上也直播，还是跟大家见面啊。然后我们今天上午学的是什么呢？spread words, 就是离合词啊，起床，起了床啊，这个还不算离合词，对吧？比如说吃饭，吃早饭，可以中间加一个东西啊。好，我们等一下其他的朋友啊，然后我分享一下这个 line 啊。今天啊，我打字出来，今天我们学什么哈？今天啊，我们学习啊离合词啊。我分享一下这个 live 哈。啊，这里。啊、哦，早上好，早上，哎，我的新朋友哈，早上好，我穿了很多衣服了，今天，昨天感冒了，分享一下 live 啊，好，今天我们学习离合词哈，好，这个你今天有上班吗？今天上班了吗？你在上班吗？你们在上班吗？你们在上班吗？这是我的 question 啊。比如说睡觉是一个离合词啊，起床也是一个离合词啊。不是新朋友吗？你的名字怎么读啊？你的名字怎么读？不是新朋友，我感觉是新朋友。我好像想起来了啊。好。你今天在上班还是在家里？看一下，在上班还是在家里？这是我的问题。好，好，我们再，我们来开始吧，然后这个睡觉王毕玉毕对，我想起来了，对，我想起来小玉啊，好久不见了，那就是好久不见，好久不见了，在家那可以上课哈。吃早饭了吗？有没有吃早饭呢？我看一下，吃早饭。那么你像吃饭也是一个离合词，吃什么饭呢？吃早饭，吃午饭，吃晚饭，中间可以什么分开的啊？这个叫离合词啊，离合词吃早饭了吗？你吃饭了吗？好，我的朋友慢慢来了哈。知道大家在，我知道大家一般白天呢要上班啊，我知道大家白天在上班，所以我白天的直播是语法啊，语法，大家可以看。这个不需要大家回答问题这个晚上呢我们是教汉字啊，我会拿这个 flashcard 给大家看啊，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什么字啊，所以要大家回答啊。好，好，
哦，我的朋友慢慢来啦，大家关注这个 page 啊，然后收到这个 live 通知啊。好，那今天这个，你昨天晚上几点睡的觉啊？或者说你昨天晚上几点睡觉？我是一点，我睡觉很晚的啊，我一般是一点就才睡觉啊，一点睡觉。你像你昨天晚上几点睡觉可以，或几点睡的觉，比如说睡午觉啊，这个就是离开啊，就分开了啊，睡午觉啊，睡什么觉啊？睡午觉，这个就变成了离合词啊。好，比如说这个。睡几个小时，睡几个小时觉啊？比如说我睡了5个小时的这个觉你像这个就分开的意思啊，离合就分开。感冒现在好了，对，我感冒现在好了，我感冒现在好了。谢谢谢谢你的问候。那个感冒好啦，我感冒好啦。但昨天呢不是发烧，就是那个流鼻涕我身体不是很好经常的话呢流鼻涕因为现在是春天嘛现在春天，正在春天一般白天呢。有点热，晚上有点冷，晚上有点冷，冷冷，很容易感冒，流鼻涕，这是我的句子啊，这个是我的句子，欢迎大家来到直播间哈，帮我点个赞，谢谢大家。好，这是我的句子这个是我的句子现在春天，白天有点热，晚上有点冷很容易感冒流鼻涕好，再看一下哈。我今天早上几点起床？起得长，我觉得起床，很少分开哈，很少分开。好，再看下一个哈，看下一个。你像这个睡觉每天10点睡觉他昨天睡了8个小时觉类似这样可以分开的里面加东西的，中间加东西的。可以叫它离合词啊，离合词。我这个太，你像这个这里有一些比如说帮忙帮谁的忙呢？帮他的忙。生气这可以把这个宾语叫object 放在中间，生他的气生他的气。聊天呢跟谁聊天呢？跟妈妈聊天聊天，聊什么天？聊工作的天这个都可以见面跟朋友见面见了，比如说见了两次面，见两次面比如见了两次面，对吧？这也算变成离合词了。跟谁见面但是这个的话跟。帮他的忙，见他的面，这就我们用"跟"用"跟"一般用"跟"跟谁见面用"跟"字就不是见朋友面聊妈妈天，这就不对了我们用"跟"用"跟"介词跟介词"跟"放在一起用。好，
再看一下哈，请客，哎，请客，就是付钱啊，我请客啊，就是我付钱啊，我准备东西啊，我请客，结婚啊，这个就要跟什么什么结婚了啊，离婚也是一样啊，divorce，跟妻子离婚，加油啊，给啊，这个用给和为啊，加油是跟。给和为啊，给谁加油？给我加油，耶、yeah,，加油！那叫 Colin 对吧？Colin，越南语好像是啊，好，这个约会啊，都是用跟哈、啊，用跟，用介词跟，毕业啊，大学毕了业啊，用毕业哦，你像吃了饭啊。毕了业啊，中间放了个了啊，表示 had，happened 这个已经发生了，也可以加个了放在中间，吵了一架啊，表示已经发生了哈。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中间有哪些词语啊？有什么？有 the，他吃着饭，他吃过饭了，他吃了饭，他正在吃着，哎，这个有意思哈，加时间，睡了8个小时，他去了3次，他加上是聊了一会儿天，这是时间哈，洗了一个澡，这是数量。洗了2次澡，他今天洗了2次澡，特别爱干净，对吧？理发理了一个发的数量词啊，这个是数量词啊，时间那名词呢就是帮他的忙，对吧？加上宾语会用跟用介词跟好，再看一下，这个这个表示什么呢？比如说散散步，散步变成散散步，打打球，对吧？打打球，聊聊天，逛逛街，上上网，它表示什么？casual 习惯性的，比较随意的这种语气，我们去打打球吧，对吧？我们经常打球，或者说，哎呀，现在没有工作，很轻松。打打球，哎，我们玩玩游戏，对吧？玩玩游戏，玩玩游戏，这个，大家喜欢玩游戏吗？我喜欢那个叫做射击游戏，射击游戏，射击就是那个射击游戏。shooting，这个游戏大家喜欢玩游戏吗？对吧？或者说工作工作一起玩游戏吧，你喜欢玩什么游戏？你们喜欢玩什么游戏？看一下大家喜欢玩什么游戏？比如说，太累了，最近工作太累了最近工作太累了，对吧？太累了我们一起玩玩游戏吧一起玩玩游戏吧，哈哈，是吗？呵呵。我经常打游戏。在越南，最流行的游戏是什么？最流行的游戏，在越南最流行的游戏是什么？我写着我一个问题在越南最流行的最 popular 的游戏是什么？在中国那个吃鸡
啊，还有那个，王者荣耀非常 popular，非常流行。我想知道在越南你们最喜欢的游戏是什么？哦，你是缅甸的朋友啊，哦，缅甸的朋友。啊，我很少缅甸的朋友啊，谢谢你。在缅甸呢，在缅甸最流行的游戏是什么呢？缅甸的朋友啊，很高兴认识你啊，欢迎你来我的直播间。好啊，这个是AAB 啊，重叠在一起的啊。好，我们再看一下啊，你像这个都可以用啊，唱唱歌，跳跳舞啊，唱唱歌，跳跳舞啊，热闹极了啊。林娟，新朋友。啊，你换了头像，呵呵，你换头像了，你换头像了，你把你孩子的头像换下来啦，我没有认出来，还，好，这是，这是这一个啊，好，这改错啊，比如说他唱歌很好听，这是对的。他唱歌的他唱歌的很好听。他唱歌唱的，我们要用这个的，唱的很好听照相很漂亮。他照相很漂亮，对的。他照相，我们要这个的啊，后面要加什么？加 web 啊？对，这个前面的后面要加什么？加 web 加再加的其实这个的后面呢是加这个补语，我们叫补语 complement complement 这个他唱歌唱得很好听，他跳舞跳得很好看，他照相照得很漂亮前面一定要有 web 要有动词要有动词好，嘿嘿，再看一下这个我们会了他睡了多少多少时间的这个觉一见面就聊天起来，聊起天来聊天一见面就聊起天来这是个离合词聊什么天？聊起天来，表示开始聊天了，一见面就开始聊天，你可以一见面就开始聊天，或一见面就聊起天来，就聊起天来，就开始聊天他们一见面就开始聊天，这个也可以这个句子，这个句子也可以这个，好，我们再看一下别的，这个我们不改了，这个我们看一下这个看一下，这个逛街这个2个小时，那就是他们一起的吧？他们一起逛了逛了2个小时街，逛了2个小时街这是加上时间，对不对？还有这个，冰淇淋、玛丽和请客，就今天玛丽请大家客，可以吃冰淇淋，今天玛丽请大家客，可以一般我们好像不这么说今天玛丽请客今天玛丽给大家请客，今天玛丽，我们用那个介词给比较多一点今天玛丽给大家请客给大家请客，请大家客感觉很少说，
给大家请客啊，为了什么什么，给什么什么，跟什么什么这些介词啊，用的比较多啊。好，我们再看一下后面一个，这个上网3个小时，这个很简单了，对吧？他每天都上3个小时网，每天都上3个小时网，照相一天，他照了一天相，他照相照了一天，这个可以啊。对了哈，要用 web 啊，这个两种方法啊，两种方法。好，玛丽搬家，大卫帮忙。那大卫呢，帮玛丽的忙搬家啊，这样写也别有点复杂哈。大卫帮谁的忙啊？帮玛丽的忙，干什么呢？搬家。这个一点点难，对吧？好，这个。我想结婚他啊，我们要用跟哈，我想跟他结婚啊，我想嫁给他，我想跟他结婚。大部分留学生每天睡觉5、6个小时，每天睡觉，5、6个小时可以的哈。大部分留学生每天睡觉5、6个小时可以的，这个句子可以的啊。下午我要见面一个美国朋友，我要用跟啊，这个要跟了哈，跟一个美国朋友睡觉啊，跟一个不是见面呵呵，sorry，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这个都叫离合词哈，这个都是离合词，睡觉起床，洗澡。一天洗几次澡啊？一次、两次、三次。我一年洗一次澡啊，这个，我一年洗一次澡。有些地方是这样的，有些地方很少洗澡。上网上网，然后唱歌，对吧？唱歌，跳舞，上课，下课，比如上课，比如说上了几个小时课，我们上了20分钟课，加上时间，对吧？中间散步你散散步，聊聊天，请客啊。请客，今天我请客，然后请给大家请客，或者请谁的课，请我的课请大家课约会跟什么约会跟什么约会？下雨下了多久的雨，对吧？跑步每天跑2次步，上午下午。让座用给什么呢？让座给老人让座，对吧？逛街逛街，还有劳驾劳驾，劳驾是什么意思啊？劳您的驾一般劳您劳您的驾您的驾驶劳您的驾。就是打扰了一样劳驾劳驾您了，对吧？就是麻烦您了就打招呼的时候对吧？劳您的驾麻烦您了给您道歉给您道歉，讲课讲课打招呼就是打了2次招呼，你都不理我比如说我跟你比如说我跟你打了2次招呼，加上数量你都不理我你都不理我这样写好这一个句子好，我们来看下面一个
这是一些句子哈，我们来读一下啊，这些句子。我每天上网，上网是一个离合词啊，每天上几次网啊？两个小时网啊。我会唱中国歌，唱歌，唱中国歌，唱越南歌啊。他会跳什么舞啊？啊，有拉丁舞，还有什么？我们的 traditional 民族舞，对吧？啊，民族舞啊，跳民族啊，这个词，民族。我们上了一上午的汉语课，上课啊，上了什么课啊？上了多久的课啊？啊，这个就分开的离合词啊。好，没有课的时候跟同学们聊聊天、散散步，这都是 AAB 的形式，很有意思啊。他每天跑半个小时的步。啊，这个劳宁假，哎，刚才我们学了哈，劳宁假或者劳宁的假啊，劳宁假打扰了，给这位老爷爷让个座，好不好？在路上，他跟中国朋友呢打个招呼，妈妈生您的气了，生谁的气啊？生您的气了，生你的气了，生你的气了，啊，快向他或者给他。道个歉吧，生你的气了，妈妈生你的气了，这是这个，学习学了，这个不可以，他每天晚上7点开始学习，学习不可以分开，对吧？不可以分开。他昨晚学了4个小时习，他学习了4个小时就可以了啊，这个不能分开。好，这是我们今天哈这个离合词啊，今天的离合词啊，大家呢晚上哈，晚上我们越南时间九点上课啊，然后今天我们。就学到这里好不好？下次见，再见，拜拜，